哎，老周，哎，你什么时候买的新车啊？你怎么不告诉我？我也要买。下去，我有事儿。我也有事儿，我等下课快迟到了，捎我一程呗。走。下去。嘿。不做就不做。小气鬼！我不是还你200了吗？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路过，看到你，就顺便跟你说侦探社的事儿。侦探社怎么了？侦探社的活动室批下来了。真的吗？在哪儿？等你下课，我带你。哎，不用等下课，现在去，我是快受不了这儿了，快走。走吧。走了。嗯。你都不知道，我选修课一节都没报上，最后连体育课都没有了，只剩下一个足球课，整个班只有我一个女生，我就像一个足球宝贝。太惨了。把雨伞放在我身后，照明你自由自在，像个小孩，没有愁。特别你笑的时候，阳光配合的颜色，轻便你发带有点小笨拙，也对你不放手。时光慢慢把我们幸福装满，怎么转弯最终回到我们美满的地方，没闹光，为定义浪漫的方向。时光慢慢把心的种子浇灌，爱很简单，接住手中的陪伴，不麻烦，一定装满我们甜甜的小美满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大家第一次看到我可能会比较惊奇，但是以后呢，你们会慢慢的习惯的。这好像是那个羽毛球明星。哦，还习惯？课也没来上过，怎么想起来了作秀是吗？声太大了。朱朱同学。